看我停车的位置多好啊，就我一辆车，这里有水啊，那边呢都是空的，然后这条路呢是不通的，前面呢是有餐饮，那边呢进口，平时是拦上的。这个驻车地你看是不是很好，这休息多安静是吧，你看有吃的有喝的，而且还在城市中心，这栋楼呢是综合大楼，什么都有。进来以后呢，这边呢还有洗手间，大家看啊，有洗手间。店的话呢右边也有。那么我是怎么找到这样的驻车地呢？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吧。好，坐了车里跟大家分享一下吧。一般情况下我们找驻车地都是通过窝窝自驾或者说一些小 APP， 但是呢我现在呢很少用那个了，只能做参考。我现在基本上呢都是用的一种软件，那么就是高德地图。首先呢你搜一下哪里有充电桩，通过充电桩你找驻车地。当然了，有的是充电站那是不行的，你要找那种大型的商场机关单位，他们有充电桩的话那么都可以停大型车辆的。你比如说像我这个隔壁是有一个充电桩的，有一个充电站，好，我就通过那个充电站我发现了这个地方，于是呢我就跟那个保安负责的说了一下，我说我想停房车，他说那你这个房车要不要做饭或怎么样，我说偶尔会做，一般不在外边，对吧？那就没问题。然后我就交了钱，你他分月卡，也可以分季度卡，也可以分每天多少钱，每天不到十块钱，我就停进来了。刚才看了，有水，有电，有洗手间，特别方便，又安静。这个地方呢，是这栋大楼的后边，一般是给补给用的。你比如它里面的餐厅、食堂、卸货，用的一个通道。如果没有卸货的，没有送货的话，那么这个通道几乎没有车来。我一个人住在这里多好，多舒服，对不对？上街又方便，是不是？市中心。因此啊，找窝窝，找驻车地，不一定非要扎堆，这种地方是最好的。同时呢，这种地方呢，又避免了扎堆。你自己住了这里，只要你自己注意，没人会说你的。因此啊，我们找驻车地要广泛的去找，要找那些别人想不到的地方。当然了，这里也有一些沟通技巧，也有一些运气成分。我有一个朋友，南京的，他经常这样干。他停车的位置不是机关单位，就是高校，要么就是一些事业单位的院子。有一次他还停到别人一个政府机关的办公大楼的旁边的一个停车场，那里呢环境好，而且还能充电，水也方便，周边呢买东西购物都方便。以上呢就是我的经验和朋友的经验，我不知道对大家有没有帮助，欢迎大家讨论留言点赞转发，谢谢大家。往哪里去躲避你的力，我往哪里逃躲避你的面，我若升到天上你在哪里，我若在阴间下榻你在哪里，展开青春的翅膀，飞到海去居住，就是在那里，你的手臂。